暑假期间，美伦大饭店的绿苑西餐厅推出了优惠，即日起到八月底，星期一到星期五，除了早餐以外呢，只要四个人同行就招待一个人免费。晚餐的时段更是限量推出了生蚝和串烧，搭配现压生皮，让民众可以畅快享受舌尖上的美食飨宴。干杯！炎炎夏日，与好友们来上一杯生啤，搭配着绝顶美食，可以说是消暑又畅快的一大享受。这是在暑假期间，美伦大饭店绿苑西餐厅推出了超杀优惠，从即日起一直到八月底，周一到周五，除了早餐时段之外，只要四人同行就招待一人免费。晚餐时段更是限量推出生蚝及串烧，搭配咸鸭生皮，让民众可以畅快享受舌尖上的美食飨宴。我是跟另外三位朋友一起来，我觉得美伦饭店这边的buffet物超所值，而且啤酒啊，它是免费畅饮哦，无限畅饮。我觉得非常丰富，包含它的水果也非常的新鲜，然后它的蛋糕种类也非常的多种。然后尤其是因为我非常喜欢的吃螃蟹，然后这边的螃蟹也是无限量供应。花莲美伦大饭店回馈房客还有花莲乡亲，特别在暑假推出餐饮优惠，如果是四人同行，等于是打了77折的优惠，真的是非常的划算。欢迎花莲乡亲赶快拨打我们的定位专线，电话是0382221111，转分机8135或8136。美伦饭店严选在地新鲜食材，中西合璧，精心烹调出异国的经典料理。无论是南洋风味、日韩欧美，以及花莲特色小吃，都能满足饕客挑剔的味蕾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把握机会，前往尝鲜体验。记者徐丽琴，花莲市报道。